这里面大洞又发现一个，钻进去看一下大不大。这个洞不好勾，太深，整个人要爬进来才行。先把洞口挖大一些，应该是大只的，因为这个钩子伸进去，它动静很大。小螃蟹没有这么大的动静，我这2米多的钩子都不够长。哇，这不好勾。哎，太深了，看不见螃蟹。烂掉了，那洞挖不到，没挖大，太大了，出不来，整个都碎，因为出不来。抓，刚才没抓出来，现在抓成这样，够烂啊！烂了，没用了，太可惜了。哎，大钳搞出来，这下干好喽。看这个大钳，这么大，太可惜了。拿一下，黄都流出来。对呀，好多黄啊！这一只大钳，把钳子把它搞出来。对呀，这个钳都这么大，还有一个在洞里面，看能不能挖出来。1斤多的螃蟹，1半以上。嘿，哇，哇，哈哈，哎，这2个大钳也值钱了，虽然身子被我勾坏了。这个洞最少3米深了，好难勾啊！1个多小时才把它抓住，拿回家自己吃还是可以的。走，游龙，小螃蟹，把它隐藏好。哇，这只漂亮！这1斤100多块，这有一条。鱼、小虾都是被这海鸥吃光。挖盖器，袋子这么多，看，这么大的袋子，看见没？看这大钳这么粗，到家这只螃蟹马上给它清蒸。这只螃蟹，因为它那个洞太深，勾就把它勾坏了。这边肉坏掉一半。这黄味道相当棒哦，这好多泥巴，哎，哇，铁砂掌，这钳好大。半边勾坏了，吃不了了，就吃了半边。